这是呢，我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氢气研究的一个概况，没有讲细节。那么现在我们要回答另外一个问题：那氢气为什么这么神呢？它为什么有用呢？就是氢气的选择性抗氧化。我们一提抗氧化，大家说这个有什么呀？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， 那个葡萄籽里面的什么白藜芦醇，葡萄皮里面的什么原花青素都有抗氧化作用，我用得着用你这个氢气吗？所以我这里要讲说，氢气跟这些传统的抗氧化物质的一个区别，就是氢气的选择性抗氧化。那么为了讲清楚这个问题呢，我们要回顾一下关于自由基或者活性氧的简单的研究历史。其实，在100多年以前啊，科学家认为自由基这个东西是不存在的，在自然界里面根本就没有这个东西。但是有一个科学家来自于俄罗斯，在美国密西根大学的一个人，他合成出来一个自由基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合成出来这个东西呢，就证明了一个现象，就是自然界里面可以单独存在自由基这样一个现象。从那以后呢，就有一个新的学科叫自由基化学。这个自由基化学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化学的分支。在那个时候，自由基化学又发展了50年，半个世纪，然后又出现了一个叫放射生物学。放射生物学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都知道居里夫人，对吧？居里夫人发现了这个放射性同位素，得了诺贝尔，得了2次诺贝尔奖，对吧？但是他研究过程中，由于放射线对他的伤害，他得了皮肤癌了。也就是说，放射线可以致癌，可以对身体造成伤害。为什么会造成伤害呢？因为从物理和化学的角度发现，这种射线照射到人体或者组织里面，可以让我们的身体产生自由基。这个自由基呢，太活泼，它可以造成蛋白质、脂肪、核酸的损害，可以使发生癌变。然后衍生出去，我们人暴露在这个自然界环境里面，太阳的辐射、宇宙的射线对我们身体会造成伤害。那么可能是我们人为什么慢慢变老，我们的皮肤长皱纹的一个原因。所以那个时候呢，就出现了一个放射生物学，认为放射损伤是引起人衰老、是引起损伤的关键原因，就是自由基。而且有人就产生了这样一个梦想：既然放射造成自由基是我们人变老的原因，那么我们抗自由基就可以长生不老了。所以那个时候呢，大家就想。但是这想归想，最后用了抗自由基办法，最后还是照死不误，最后没解决问题。这是前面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历史。另外一个，自由基进入医学生物学领域是有3件事。哪3件事啊？一个是在1969年，有2个科学家在这个牛的红细胞里面发现了一种蛋白质，这个蛋白质现在非常有名气啊，叫 SOD， 大家可能听说过吧？大陆上我们卖的那个有个化妆品叫什么什么 SOD 蜜，就是把这个东西放在化妆品里面，可以说是有什么好的效果。这个呢就是 SOD。SOD 是干什么的呢？它是把超氧阴离子变成过氧化氢的一个催化酶。超氧阴离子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自由基。这个研究提示一个现象，就是我们身体里面存在着自由基，就是1969年才证明了这样一个现象。在这之前，人们不知道我们身体自己还存在着自由基。到了1973年，又证明呢，我们的炎症反应。什么炎症反应？因为我们的白细胞如果遇到了细菌或者病毒，就会把它吃掉。那吃掉怎么办？吃掉以后，这个细胞会发怒，我们叫它呼吸爆发。呼吸爆发会产生大量的自由基，大量的自由基可以把细菌、病毒杀死。这是炎症反应，白细胞处理这种抗原或者病毒的一个手段。它对病毒和细菌可以杀死，它也可以同时对身体造成伤害。这是1973年。到了1981年的时候，又证明另外一个现象：当我们的组织发生缺血以后，再给它恢复血流，我们这个现象呢称为缺血再灌注。缺血再灌注可以引起组织更大的伤害，这个伤害的原因是组织自己可以产生大量的自由基。这3件事可以说是自由基生物学3个里程碑式的发现。而且有了这3个发现，搞生物医学的人又产生了一个梦想。大家想想，炎症、缺血跟自由基有关系。那么炎症和缺血基本上涵盖着人类90%以上的疾病类型啊。
如果自由基跟这些疾病有关，我抗自由基，那什么病都可以解决了。但是到现在过了30几年，我们到医院去，没有医生说我给你搞点抗自由基的药啊，你治这个病，大家好像没有达到这个目的，说明呢，当时也只是一个梦想，没有解决问题。那么为什么抗自由基没有解决问题呢？是因为我们对自由基的认识非常的片面。其实呢，我们身体自由基的类型非常多。我们要如果把它简单的分类，可以分成2大类。一类呢，自由基对身体是有用的，不是简单的是有害的。你刚才我说的像过氧化氢，就是我们平时说的双氧水这个东西，这东西并不是说对身体是有害的，它是有用的。为什么会有用？其实你想想这个道理，我们身体里面的东西，只要它存在，基本上都是有用的，它不是说一点用处没有。当然，这个东西太多了会有害处。那么，既然它有用，那么你去简单的去抗它，就可能解决不了问题，可能还出现副作用或者坏的作用。所以，为什么现在很多研究证明，大量的这种口服维生素不仅不能长寿，还容易早死。这有很多研究这样的证据。那么，这是为什么这个抗自由基不能彻底解决问题？那么我刚才说，自由基有2类，还有一类呢，毒性特别强、活性特别强的自由基。这些自由基呢，是真正造成身体氧化损伤的关键的元凶。什么样的自由基？就是过氧化氢啊。如果在我们身体遇到2价铁，我们知道铁很重要，缺铁了会贫血。但是铁如果跟过氧化氢碰到一起啊，它就会变成另外一个自由基，叫羟基自由基。羟基自由基几乎是我们自然界里面氧化作用最强的物质。第一强的叫氟元素，身体里面没有这个氟原子，但是羟自由基在我们身体是存在的。这个是自然界里面氧化，就是我们身体氧化作用最强的。它一旦产生，马上可以消失。为什么消失？攻击了我们身体里面的蛋白、脂肪、核酸，就是造成了氧化损伤。我们平时所认识到的氧化损伤，本质就是少数这种敌对分子对我们造成的这个迫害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想找一个东西具有抗氧化作用，你有本事你就专门对这些有害的，让那些好的保留下来，是不是？恰好因为这些有害的活性太强，所以选择性清除它们，不能用那些还原性太好的，就是所谓的抗氧化作用特别强的东西，用上去以后，它到我们身体内找谁呀？找那些好欺负的、量多的过氧化氢啊、超氧银离子，它还找不到那些毒性很强的，因为它量少，它藏的它出来就跑掉了。所以传统的抗氧化物质达不到效果的一个根本原因，就是抗氧化作用太厉害，没有选择性。而氢气呢，就是一种特殊的、具有选择性清除毒性自由基的物质。我想啰嗦了这半天，我就讲一句话，就是氢气的特点是因为具有选择性抗氧化。那么有没有证据呢？其实呢，在2017年日本的这个文章里面都已经做了这个研究。怎么做呢？就是用试管把各种各样的自由基，简单说，它就把5种自由基，你比如一氧化氮、过氧化氢、超氧银离子、亚硝酸根和羟基自由基，在试管里面把它做出来，这很容易啊。然后在这个管子里面把氢气通进去，发现这3种这个黑的这个条跟这个对照的没有区别，也就是没有作用。但是羟基自由基和亚硝酸银离子都能有明显的下降，恰好这2个就是我刚才说的强毒性自由基，这就是选择性抗氧化的一个直接的证据。那么你说它有选择性抗氧化，你刚才还说有些东西没有选择性抗氧化，是不是真的？他们也做了这样的实验。我们看用维生素 C 加进去，哎，所有的都没了。也就氢气和维生素 C 去比较的话，氢气是有选择性，维生素 C 没有丝毫的选择性。所以维生素 C 的抗氧化能力实际上比氢要强，但是它发挥不了作用，对身体可以造成伤害。所以抗氧化的最佳的选择，我说是氢气。当然，关于抗氧化呢，还有很多话题，我们今天不会讲的展开。但是对于一个直接抗氧化、选择性抗氧化来说，氢气到目前为止，我认为是一个最好的一个目标分子。刚才我跟大家讲氢气为什么有效，再一个怎么来使用氢气，咱们有一个问题了。
刚才我做实验的时候就遇到一个问题，我买氢气人家不卖给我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氢气会爆炸的，怎么办呢？所以得要找一个比较合适的用氢的手段。